嘿，大家伙儿早喽！4月4号星期五假期的第一天，早晨已经5点35了。今天出来稍微有点晚，为了跟今天的训练量比有点晚。今天应该是我开始跑步以来第一次在平常训练中超过32公里。今天是一个35公里的课表，但是不是一个新课表，我把之前那个30公里渐加速加了5公里的冷身，所以今天的课表是这样。这30公里渐加速是每5公里一个台阶，第一个5公里起步很慢，5分到6分，跨度也很大。然后之后从第二个5公里，就是5到10公里开始，4分45到4分55，就是10秒这个区间，4分45开始到4分55这个区间，然后每隔5公里往前挪一档，就是10到15就变成4分35到4分45，以此类推，4分25到4分35，4分15到4分25，但是到最后一个5公里，就是25到30那个5公里，是3分35到4分05，然后最后一个没有目标的5公里。身体先适应一下长距离的感觉，训练的感觉。今天穿了一个这种带袖的这种有袖 T 恤，是内道的，然后无锡的手套，高驰的 Pace Pro， 冲了一瓶有一点那个电解质冲剂和能量饮料冲剂的水，浓度不大。对，这个特别能装的菲比特袋鼠裤。今天的鞋是它无锡穿的这双 Brooks 龙卷风4 PB， 那我们就出发走。已经到了大本城公园，现在耳机里听的就是小宇宙的播客。昨天高驰的正式版上了，但是现在我听到朋友们的反馈，就是如果您是在海外区域注册的账号，好像还不行，高驰。中国区域的没问题，中国区域的在海外和用海外销售的设备也没问题，我就是这种情况。听播客完成一个长距离，而且它这个播客是真的下载到手表，所以不需要带手机。哎，你看手表提示我变快了。昨天还和高驰的朋友们聊，我的播客也在计划中了。计划中，把水放下，我们再慢慢热2公里的身就开始。哇，不知道谁的自行车哎，因为有人的水在这儿了。哦，开机开晚了，石川先生刚刚跑过去，还是那么轻盈，那么瘦。我已经进入了第3个5公里，第10到15公里。这5公里的目标配速是4分35到4分45。小伙伴们，马上就要20公里了，15到20是425到435。我一般最后这一点稍微加起来了，然后下一组20到25是415到425，之后就迎接有速度的最后5公里，25到35是要跑进405以内，335以外。目前状态还可以。这一组里吃了一个能量胶，100千卡的。哎，手表开始响了。准备了啊！看，415到425，5公里。啊，还快了！这5公里不能比目标配速快太多，最好在目标配速内，因为最后一个5公里要顶上去。像这种训练，就是我觉得最后的几公里很关键，尤其是对我这种可能性格比较保守的人，这种训练跑多了，赛场上有信心，
而且对于训练有素的小伙伴来说，这种渐加速前边的20公里其实很轻松的，也不会像跑那种马配的30公里那么的顶。差不多像我今天跑完这个，明天轻松跑一天就完全没有问题了。你看，已经在目标配速内了，加油吧！马上进入最后一个5公里，准备加速，走！最后一个5公里要跑进4分05，但是一般我的习惯就是尽可能的努力顶，但是上限是3分35。哎，刚才说要提示我快了。你们看，这是一个30公里的最后5公里，25到30公里，到这时候顶起来，对这种长距离的训练是更有意义的。如果一直匀速慢慢磨一个30公里，效果不明显，消耗也不会小很多。还有最后不到800米，但是前面要有一个180度的折返，还可以。前天跑完那特顶的5个1公里，昨天是休息日，晨跑了7公里，今天就干。因为空腹出来，然后这30公里2个普通的100千卡，没有咖啡因的能量胶，就这样。现在的感觉就是差不多全马比赛38公里、37公里那时候的状态。所以平常这种长距离训练，就最后用损伤不大的距离找找这种感觉，挺好的。冲刺最后的300米，冲完再给大家分享。最后1公里3分39，哇，可以！最后一个5公里18分15，你们看这18分15，差不多就是我全程马拉松20多公里、30公里左右，反正18分多，没有18分15这么快。因为最后这5公里应该都在我的马拉松配速以内。这儿跑回转盘，拿上水壶，再跑回家，正好5公里。没喝水，没顾得上，而且这天气还不怎么出汗，最后这5公里出汗了。你好，
那小伙穿一轻功，我估计是华人。あ、田中さん、30キロ走りました。まだ。啊，田中先生骑了个车没认出来。你看我放松了这1公里，刚才弄相机还走了2步，还5分19呢。就是有时候跑完快的以后，想马上慢不下来的。像现在这天气，我这35公里到现在31公里还没喝水。我不推荐这样，就是我有时候怕麻烦，夏天还是得喝。包括补给，以前像这种训练我也不吃能量胶，最多吃1个。今天我想试试我吃2个什么状态，因为我是空腹晨跑，就我不习惯吃完饭出来。但是这我也会在赛前调，我赛前2周会开始考虑，就是尝试吃东西然后再跑，因为你比赛那天要吃东西。那水壶还满的啊，我没灌满，我就灌到了这儿。今天，往回跑。所以谢谢大家又陪我完成了一个艰难的训练。最后这5公里挺艰难的，我有时候就说，就跟那天复盘节目说，我说有时候这个相机和这个媒体给我带来的好多也是陪伴感。有这种陪伴感，我一想，哎呀，我的相机开着呢，我要努力，我要努力，我要努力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这一期播客还没听完呢，现在播客都好长啊，我觉得我一口气说不了这么长时间，而且我还没有完全想好形式，大家有什么好的建议意见？可能现在还没有意见，因为我还没出东西嘛。大家有什么好的主意，多多评论弹幕，咱们讨论。我初步的想法是赶着夏训，这也对我自己是个挑战，要更好的分配时间，更高效的工作。这边也热起来了。今天本来想的是说穿个皮肤衣出来，结果也没穿，出来还挺好。像接着刚才说的，就这种训练，像我知道的小伙伴们长距离有2种方式，我觉得是有待商榷的。就是一种跑特快，匀速跑特快，这种我觉得第一损耗和损伤太大了，受伤风险太高。它如果在您的日常训练中的话，像我们普通人没有专业运动员的恢复手段的话，也不是脱产训练的这种情况，你很可能影响你后边2天、3天，甚至1个周期的训练，因为它毕竟跟比赛不一样。跟比赛的服务配套、补给各种都不一样，你也不会有很完善的准备去跑这些长距离。像我说，就差不多全马3小时左右的小伙伴，如果跑30公里，跑到可能4分30就很快了。这种就我觉得是，你说有收益吗？肯定有收益，强度的训练肯定有收益，但是收益跟风险就太两极。还有一种就是太慢了，就是你慢慢的匀速去耗一个30公里，这种呢，就比方说咱们还拿3小时的水平来说，如果你用比方说5分半或者5分15的配速去匀速跑一个30公里，这种呢收益太小了，不管是心理的还是身体的。但是呢，因为耗时长，你的消耗又大，消耗又不小。因为马拉松这个事儿啊，一方面是速度，还有一方面是时间，你时间越长消耗越大，有可能你跑得慢反而消耗还大。你想啊，你跑一6个小时的马拉松，你别说跑6个小时啊，你在有空调的商场里逛6个小时你都不一定行，对吧？我们坐6个小时还累呢，这种收益也太小。所以30公里
我总跟大家说，或者长距离吧，要么就是渐加速，要么就是最后顶一顶。像我这个课表为什么这么定呢？这都是我自己定的，不是照哪儿抄的，就是两者结合一下。前25公里渐加速，从5分出头一直加到4分15，都在我的舒适配速内。4分15大概就是我的可能有氧偏快一点点的样子，就是你感觉你跑起来了。然后最后5公里呢，顶一顶，它整体是个加速跑，但是呢，最后5公里也有一个绝对强度，最后5公里顶到马配以内，比我的马拉松比赛配速快一点点，也不宜太快，你太全力冲的时候也会增加受伤风险。但是其实平心而论，刚才那5公里是比较全力的，只不过你还是我刚才那观点，就是你不是正式比赛，你也没有那兴奋点，你也没有准备，也没有专业的补给，就是这样。这样最后5公里不长不短，然后呢有点速度，还能顶住。这样的话，你既有了长度，又有了强度。就像我刚才说的，你又能大概模拟一下马拉松到30公里左右或者35公里左右的感觉就好了。因为平常比方说我们跑一个20公里左右冲刺，或者是跑一个10几公里的阈值，你那种顶的感觉其实更像半程马拉松冲刺的感觉。半程马拉松冲刺跟全程马拉松的后边那种感觉，那种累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半马跟全马是2个运动。就如果你只说我都是目标是完赛，那半马要比全马轻松得多。但是你要目标都是成绩的话，它都是很拼的，很艰难的。但是艰难是完全两条不一样的方向，2个路。行，那咱们训练后聊啊。4月4号星期五，假期的第一天，训练结束，都8点多了，跑了35公里。前30公里是渐加速，但是区别是，第一个5公里比较慢，第一个5公里是5分到6分的目标，然后从第二个5公里开始4分45，然后4分35、4分25、4分15，就每5公里加10秒。之后最后一个5公里，手表定的是3分35到4分05，实际可能跑3分40左右，就比马配快一点点。最后一个5公里18分15。然后再有一个5公里冷身回家，一共35公里，整体的平均配速是4分35，还可以。心率我没看，因为这种看平均也没有意义。我印象中差不多最后那个5公里可能能冲到170多，没有到很极限，但是腿部的感觉是有点极限，就很可以了。今天注意恢复，回去冷热水交替冲一下，然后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。就这种训练也是，刚才我说呢，如果你跑一个30公里强度巨大的匀速，你这2天的睡眠也会有影响，所以还是平常训练中找这种方法就好。行，那不跟大家多说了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，咱们下回再见。